徛伫台顶接受立委婚礼十大农特产伴手礼表扬，每一位农民和业者是超甘欢喜个任务。想要和因同款，和家己个在地农特产出头天的人，一定爱听清楚刷落来这段话。只要你是云林县的厂商，只要是云林县的农产品，只要是云林县的加工品，都欢迎你来报名，来参加咱桂林县十大伴手礼 Top Ten 这样的一个比拼吼。那人讲吼，出国比赛都唔惊人比吼，所以欢迎大家做伙来比。婚礼十大农特产品伴手礼的精选，已经连续举办四年。入围的农民也是业者，除了会当被表扬以外，最重要的是实际销售数字和知名度的增加。第一届欧一季比赛了，伊都全国出名。那过来第二届呢，有是孙导游；第三届呢，譬如讲咱迄个东势，过去大家会觉得他的红萝卜汁一罐卖60块，卖出去。可是呢，自从他得奖之后，我们县府在帮他宣传，在网络上一天可以甚至最高卖到1000盒，这是从来没有过的。为了让选出来的伴手礼更加有代表性，这届精选方式也有一些改变。报名结束之后呢，我们会有一个礼拜，9月1号到9月7号，网络票选阿兰嘎番薯藤结合。那这样的方式呢，其实是过去从来没有的。那另外呢，我们还在9月8号的时候，离绿色隧道，那我们会再办一个现场试吃。那试吃呢，当然在现场我们也有专家评审，所以呢，我们是希望说今年那更改过去前几届的方式，我们也有网络评选，我们也有现场试吃，我们还保留了专家评审，所以这三个部分呢去结合起来，去创造出十大伴手礼。有专家学者嘛，加入民众的意见，一旦核算出来农特产更加有看头。婚礼的农民和业者赶紧在8月30日以前来报名，给家己辛苦的成果一个出头天的机会。记者林依林采访报道。